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我是禅观。今天我们讲第六章，竺道生与中国禅宗宗义的起源。本土学者在异界和阐释新的思想流派的经论上，以及在禅思想的发展上都有所贡献。印度禅在中国化过程中演变成中国禅，其中最重要的早期成就归功于竺道生。鸠摩罗什在姚秦朝代设立的翻译工坊里进行经文翻译，其过程不仅是教学解答疑问，也包含了深入探讨和分析。他所主持的翻译工坊也逐渐演变为培养才能的教育机构，以及研究外来经文的研究中心。在他的指导下，涌现了一批出类拔萃的学生，在佛教历史上有所谓的四圣：道生、僧肇、道融、僧心、八俊，再加上道恒、谭颖、慧观、慧眼、使者，再加上僧邦、道标，这些人都是本土的佛教僧侣。这标志着中国佛教从依赖外来译者转向由本土人士主导的发展局面。在这些杰出人物中，对中国佛教发展做出最大贡献的无疑是竺道生。他是一位聪明、勇敢、有独立思想的佛教思想家，他结合中国传统心性学说发展出大乘禅观，这就是后来禅宗宗义的起源。竺道生俗姓魏，出生并成长于今河北巨鹿县，后在今安徽徐州市的彭城定居。他在童年时期就显现出了聪明才智，于青少年时期依随东晋著名学僧竺法泰出家，在320至387年与道安同学。15岁时，他已经开始在讲座上讲授佛理，而在20岁时，他接受了满足僧人条件的具足戒。竺道生在成年后四处游学，广泛的收集和学习各种不同的知识和观点。他研究了罗什大乘佛法的精髓，理解了提婆的重要观点。提婆是印度大乘论师龙树弟子，进一步深化了他对佛教的理解。他在此过程中得到了深深的领悟，向者理之所假，直向则迷离，教者化之所因，术教则于化。自397年东晋隆安元年，他在庐山从慧远那里学习了7年，然后在404年又和慧绪、慧观、慧眼等人一起北上长安，向鸠摩罗什学习。他的解经方式自由开放，不拘泥于经文教条，这与保守的义学僧人形成了鲜明的对比。据传秦后主姚兴增命他与罗什的另一高弟道融论难，他们的辩论深入浅出，精彩纷呈，赢得了众人的一致赞誉。后来竺道生南下回到了建康，宋文帝刘义隆以及社会领袖王弘、范泰、颜延之等都成为他的学生，对他表现出了极高的尊敬。竺道生一直坚持夫相以尽义，得义则相忘，言以权理，入理则言系的观点。他批评了过于守旧的译者对经典过于字面的理解，他认为应该更深入地理解佛教教理的本质。竺道生著有《二谛论》《佛性当有论》《法身无色论》《佛无净土论》《应有缘论》等。对于这些著作，僧人传统上的评价是笼罩旧说，妙有渊旨，而守文之徒多生贤疾，与铎之声纷然惊奇。他的其他作品包括《维摩诘经》《妙法莲华经书》《大般尼经译注》和《达王弘书》等。谢灵运的《辩宗论》引述了他的新论道士学说，这实际上是他对佛性思想的总结。自东晋开始的南朝时期，佛教得到了大规模的发展。然而，当时南方的佛教氛围与北方存在明显差异，北方佛教常受皇家支持，曾试图构建神权政治，但并未成功。相比之下，南方佛教主要由士大夫阶层自由探索，他们以纯粹的哲学研究手段，试图以佛教哲学取代儒家思想，成为指导人生真理的新南针。他们大部分是居士，而非出家的僧侣。因此，北方佛教常带有政治色彩，而南方佛教则多具哲学特质。北方佛教注重外在的庄重，南方佛教注重内在的思考。在这一点上，南方佛教相对于北方佛教更为自由和开放。
这种南北差异也体现在南北易学不同的学风中。竺道生是南方易学的杰出代表。对于竺道生的思想特征，张曼涛做出了这样的评价：从中国文化的角度看，竺道生融合了儒家的思维特点和道家的思维方式，然后融入了佛教。他思想中一贯的理，便是儒家的思维特质。这个理可以追溯到孟子的教导，孟子主张穷理尽性，竺道生在《妙法莲华经》书中直接接受了这个观点，用来解读《法华》中的无量义。他说：“穷理尽性，则无量义定。”这正是他将儒家的核心思想引入佛教解读中。他不仅将穷理尽性这一儒学思想融入到自己的学说中，而且在谈论佛心义、谈论顿悟义的时候，也一直运用理这个概念。这展现了他的思维特质的源头。竺道生的主张并非关乎神秘或超脱的物，而是倾向于穷理尽性之理，这体现了本土思想传统对理性的重视。这也是竺道生深思熟虑、仔细校验真伪后的收获。他对于佛教佛性论的贡献主要体现在进一步发扬了大乘新一代教理中关于佛性普遍存在的说法。佛教史上对他有这样的记载：他先于《大般涅槃经》抵达京城，便开始剖析其经理，深入理解其中的奥秘，宣扬所有人都有可能成佛。那时《大般涅槃经》大本尚未传播，他的观点引发了公众的反对，因此老派学者认为他的说法是异端，对他进行了大量的讽刺和攻击，甚至在大众面前羞辱他。然而他在众人面前郑重其事地宣誓说：“如果我所说的违反经义，愿我在活着的时候就受到严重的疾病；如果我所说的与实相相符，那么愿在我去世的时候能够在狮子座上。”说完这些，他离开了京城，首先去了乌的虎丘山，不久他又来到了庐山，消失在那里的山石之间。山中的僧侣都对他表示敬意。后来当《大般涅槃经》的大本抵达南京，人们发现其中确实宣称所有人都有佛性，与竺道生之前所说的完全相符。主张所有生灵都有佛性的观点是大乘佛教发展过程中的新理念，这一观点主要体现在《大乘大般涅槃经》中。最初发现在中印度寻求佛法，得到了这部经书的初分，在东晋义熙十三年417年，他和佛陀跋陀罗一起在健康道场寺翻译出了这部六卷本《大般尼经》。慧序描述当时的情况说：“此经言，居不灭，佛有真我，一切众生皆有佛性，皆有佛性，皆可学成佛。佛有真我，因此被称为圣者中的王。居永存，是应照之本，大化不消失，真本存在其中。”但是仍有人怀疑安于见照而排除拔真慧，任由他们固执己见，自我孤立，这是可以接受的吗？在讨论具实问题时，范泰也在给道生慧观的信中提到，当提婆出来会议，慧观的追随者都怀着敬仰之情前来倾听，他们把这当作是小乘法的最高境界，甚至认为无声方等之经都是邪说。然而当提婆结束他的说经，他并未登上高座，发现之后来到唱出弥义之曲，认为常住的之言是般若宗的最高理论都出自他的口中，由此推论他们内心没有定见，听到什么就变成什么，就像射箭一样，后来者总是超越前人。这些都表明六卷泥中的普遍佛性论已经受到教团内部坚持旧学的保守派的反对，他们将泥经视为魔说。然而这部经书中对佛性普遍性的观念仍然保留，在第四卷中有这样的表述：一切众生皆有佛性，身中无量烦恼，一旦全部消除，佛性便会显现，除了一阐提。竺道生发挥独立思考的精神，根据众生皆有的观念，他认为一切生命都具备涅槃的正因，阐提寒生之类怎能独独没有佛性呢？这只是因为此经未能阐述的尽致而已。他大胆批评了
尼经的说法并不彻底，进一步提出阐提皆有可能成佛的观点。到了元嘉年间424至453年，谭无谶翻译的北本《大涅槃经》传到江南，最终证实了竺道生的佛性心论是符合经义的。这种包容更广泛的佛性心论表现出更博大更积极的肯定人性的精神，这是中国思想史上人性理论的一大进步。蒋维桥在讨论《大涅槃经》在中国的影响时说，大般涅槃经的法身常住思想在我国佛教理论发展中产生了深远的影响。原因何在？大般涅槃经的教理，其主要的基本观点无非是法身常住，而40卷的大般涅槃经所阐述的也不过是佛陀真身不灭的原理。因此我国的学者称其为涅槃常住教，其法身常住说进一步转化为佛性普遍论，即佛的法身不仅永恒存在，我们所有生物的法身与佛的法身无有差异，因此一切众生皆有佛性，从而诞生了佛性普遍论。而法身常住与佛性普遍的两大观念为我国佛教引入了新的思想内容。如此竺道生为佛性思想在中国的发展增加了全新的理论内涵，并开创了全新的发展方向。竺道生进一步阐述道，理既不从我而空，如何我能控制之呢？因此我便不存在了。无我原本就没有生死中的我，而并非没有佛性的我。这是说肯定无我的观念并不否定存在的佛性我，佛性我的存在是理的体现。他还反复强调，本有佛性即是对众生的慈爱之心，就因为这个佛性我普遍存在于众生之中，所以众生都有成佛的可能。这样的理解与孟子的人性本善人人都可成尧舜的观点有很大相似之处。同时这样的佛性之理更加肯定了这一观念的客观实质，这也是基于中国传统思想对佛教般若空观进行的具有根本意义的发展，是对佛教佛性思想的创新性发展，进一步为中国禅的发展铺平了道路，也为中国学术的性理理论创立了先河。在佛性心说的基础上，竺道生提出了被称为大顿悟的顿悟成佛观点。佛教传统上讲修正成佛，主张需要经过长时间繁重的修炼过程，一般依照菩萨修行实地的步骤，需要一级一级的见悟，到达第七层获得无生法忍才能彻底悟道，到第八层才能不再退转。然而竺道生认为获得无生法忍的佛智不需要从初级到十级经历每一个菩萨级别，只要领悟到一乘的真理，作为大乘菩萨的凡人立即就可以成佛，这是迅速成佛的观点。他说真理是自然存在的，而悟也是与之相符，如果真理是无差别的，那么悟又怎么会有区别呢？无意之体就是明亮的永恒照耀。但是如果我们从迷惑的角度看问题，那么这个问题并不在于我，如果能够求知，那么就可以从迷惑中回归到极致，回归到极致就能找到本源，就像从未开始过一样，始终如一，永远不会被其蒙蔽。如果持续追寻它的趣味，那就是我开始理解它的时候。在描述他的顿悟理念时回答说，顿悟的理解有两种不同的方法。首先大师竺道生的大顿悟明确了理念不可分割，以此来理解顿悟的含义，即使用不二的悟觉去匹配部分的力量，理解智慧的解释我们称之为顿悟，通过视觉理解的叫做悟，通过听觉理解的叫做信。信念和解释并非真实，而悟则是信念的发源地。理解自然的多样性就像从零开始的熟悉，这就是说因为理是不可分割的，所有的困扰都必须立刻断开，从而成佛。这里的回归到极致找到本源，显然与孟子的全心全意的了解性格，真诚的回归到本质的思想相通。而论述物而不涉及因果关系，采取自然之意，又与庄子的体验无尽的本质，保持神性的体验接近的见到方式相近。后来
谢灵运在撰写《辩宗论》时，亦在辨析寻找宗教的误觉及成佛的道路，对新论道士的观点表示赞赏。这个新论道士指的就是竺道生。他说，佛家的论述虽然圣道遥远，但通过不断学习可以达到，积累经验才能逐步悟道。儒家的论述圣道之奇妙，虽然似乎只有少数人能够达到，即使是孔子的高弟颜渊也只是代数，但由于理是不可分割的，所以肯定了一级的悟。根据汤用通的解释，中国的传统观念认为圣人的境界是无法达到的，而且也无法通过学习来达到，而印度的传统观念则相反，认为圣人的境界是可以达到的，并且可以通过学习来达到。竺道生拒绝了这两种观念中的否定，接受了他们的肯定，从而提出了顿悟的理念，即认为圣人的境界是可以达到的，但并非通过积累的学习，而是要通过顿悟来达到。从此以后，成为圣人或成佛不再仅仅是一个永远无法达到的理想，而变成了所有生命都可以努力去追求的目标。因此，竺道生的佛性心说既发扬了大乘佛教的众生皆有佛性的教理，同时也深深植根在中国传统思想的土壤之中。竺道生对中国思想和学术的贡献影响深远。胡适曾经全面的评价说，使印度佛教变成中国佛教，印度禅宗变成中国禅宗，这不是达摩或慧能所能做到的，而是道生的功劳。在中国，无论是佛教的发展还是禅宗的发展，都是一种潮流，不能完全归功于某一个人。但竺道生无疑是推动这个潮流的主要力量，成为了后来禅宗的先驱。对禅宗思想发展做出重要贡献的还有南岳慧思和天台智杰。智杰及其弟子灌顶创立了天台宗，建立了法规，并把慧思尊为三祖，初祖龙树，二祖慧文。关于慧思，僧人传记上记载，他专注于禅修，主张定慧双修，既研讨礼义，又注重禅修的实践。他的弟子众多，影响巨大，其中最杰出的弟子就是智品。智杰的著述丰富，是中国佛教史上贡献卓著的思想家。他提倡止观双修的解脱方法，提出一心三观、三谛圆融的观法，注重禅修实践，发展系统的禅思想。后来禅宗兴起，有学者把它列为西禅一派，如唐人李华就把北宗禅、南宗禅、牛头禅和天台法门并列。后来的宗密在《禅园朱全集都序》里列举禅有诸宗、游将十世，天台也被列为禅宗诸派的一派。慧思、智杰在义理层面对禅做了大量的阐述，对禅思想的发展做出重大贡献，对禅宗的形成也起到了推动作用。谢谢大家的收看，我是禅观，今天第六讲就到此结束了，我们下期再见。